谢谢。朋友们的掌声非常的热烈，我们十分的感谢。今天在座的朋友可是不少，天也比较冷，没有在家窝着啊，上面听相声，对我们来说是一种莫大的安慰。支持，我们心情特别的高兴。刚才这个说的就不错，写对联，传统的相声，好，正好还有这个席鹤涛。本来呀，正好郑老师应该跟这个谢天顺谢老总在一起说相声。老先生谢天顺，今天谢老师没有来，病了。高兴吗？没有没有，不经意间的流露。现在还是这么讲的。谢老师，发烧了，对，感冒，先感冒啊，可能身体不是特别好。关键岁数大了，都60多岁了，岁数大还活着，还活跃在那。你要这么说，这回就过不去了，是吗？没说远不过活跃在舞台上，应该是向人家学习。谢老师，你看今天没来，值得介绍一下。对，年轻的时候在天津说相声，相声演员，带动了天津的景气，来到北京继续发展。谁成想带动了北京的不景气，这招呼棍子，这是他也很郁闷的，很懊恼。作为一个棍子，他也不想这样。哎呀，那作为棍子，作为一个相声演员，老演员，他也不想这样。老演员，辈分也挺高的。对，跟那个侯宝林呐、啊，哎，刘国瑞呀、啊，对，都是一个辈分。没错，宝字辈的老演员。对，像这个侯宝林、刘国瑞，人都过去了，他还咱俩活着呢。我曾经也问过他，问什么呀？我这个老总啊，我喊他叫老总。对，我就说什么叫老总呢？给您介绍一下，他呀比我大3倍。嗯，我师傅应该喊他叫师爷，我们应该叫老总。什么概念呢？就是他要是死了，我们得带仨人走。你说这干嘛呀？不，他这别介绍这么清楚，大伙不明白。对对，你别说这么大，不明白。对。老总啊，看人家侯宝林、刘国瑞，人跟您都一个辈分，人都死了，您怎么还在呢？这么说话呀、啊？他那回答我也很客气。哦，他说什么呢？直接抽走我，打死你都不多。后来我再也没问过。哎，那还是怕疼。就这么有骨气。是有骨气吗？那就打胡子这是。三句话还是两句笑。逗您开心，刚才二位下去休息一下。这场呢，就把我们哥俩换上了。换一场，说是哥俩，其实不对，是吗？应该是娘，应该是爷儿俩。您说清楚了啊！爷儿俩，说清楚了。你看那地精跟你大姑娘似的。爷儿俩，这是我的师叔。是。但是呢，我都没有喊过。然后抽你，抽过三公里，喊的。胡说什么呢？谁胡说了？什么叫师猪？怎么了？你说怎么了？我尊敬您呢。尊敬叫师猪行吗？啊，师猪师猪，就你死了，我也呆住了。怎么都憋死了？呆住呆惯了。不是，不是，说这意思吗？你比我大一辈，怎么还不高兴了？不愿意了？这没错，您说错了，字儿念倒了。什么呀？比你大一辈，比你师傅小，应该是师叔。哎哎，好，你带锅儿。我没有听见。我听见了。你这边的龙儿怎么着？比我呀，高一辈。哎，说相声，说的也不错。您夸我。朋友们呢？喜欢听相声，是两个演员往台上一站，这叫对口相声。对，相声形式很多，嗯，单口相声，一只人一个人，表演，这是蛮可怕的。单口相声，两个人叫对口相声，对，三个人呢叫斗地主。哎，这种形式不怎么出现。斗地主相声，群口相声，群口相声啊，四五个人。有可能就是相声剧，或者化妆相声啊。朋友们喜欢听这种形式，对，能给您带来快乐、欢乐、愉悦，挺好的事情。奉劝您呢，
经常来听相声。对对对，生活当中有很多可乐的事情，也可以带到舞台上，逗您开心一笑。啊，对呀、啊，比如说就刚才发生的事儿，嗯，特别的逗。嗯，啊，他呀来的稍微的晚一些，啊，我给他打一电话，我到哪儿了？快接场了。嗯，我说孙老师，您到哪儿了？他说，嗨，我上网呢。我这都几点了，怎么还上网呢？啊，他说一句话特别逗。怎么着？嗨，我媳妇叫我。我闭嘴啊！谁媳妇起这名字？这就是你媳妇，这叫网吗？没听过，叫这名字啊？复姓互联。啊，对。你媳妇叫互联网的，你媳妇叫国际通用的。小名 Windows 怎么样？像话吗？不是人名吗？这狗名儿是吗？哪边不能过去吗？玩笑吗？别开了，这都是真事儿。什么真事儿？带到舞台上逗您开心一笑。这你说啊，都有爱好，朋友们喜欢听相声啊，我呢就喜欢上网。啊，你看我看你这毛断了，是吧？许可上就不许我。我们去网吧，说清楚啊！有很多网，网上网站行吗？说清楚了啊！还对事儿还废话，上网站浏览网页啊！对对对，说清楚，对，是爱好，对啊，每个人呢都应该去追求自己的幸福。你幸福吗？幸福啊！上网就是你。对，什么是幸福？啊，拿他来说，嗯，在台上说相声就是一种幸福。啊，对呀、啊，就是一种享受。对，看见观众的鲜花，嗯、听见观众的掌声，这就是幸福，高兴。虽然说今天没有鲜花，掌声还没有吗？哎，没有这样掌声的意思，臭不要脸。没有，我们不是那种臭不要脸的。哪种臭不要脸？要掌声，那我们不干那种事儿。哦，是不是？观众自发的给我们鼓掌，那我高兴，哦、对不对？这就是幸福，您的幸福都要了。朋友也很幸福啊，对呀、啊，是不是？没有选择在家上这儿听相声来啊，您听见很多可乐的包袱、可乐的项链、可乐的事儿，就是上网什么，嗯。是不是？具体来说，什么叫幸福呢？什么呀？幸福的定义，幸福的意思是什么呢？什么呀？您知道吗？上网。我这还真没有。他也喜欢。我喜欢。没有话，你都不说好。幸福的定义是什么？怎么样？我不知道。家里没有网站吗？没有。有网吗？有。没有。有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你交网费了吗？没听说，那他不用交啊。没完了，这循环这么快呢？有字典吗？没有，都没有，家里什么都没有。好吧，那我来给你解释一下。你解释。现在我就好比是你的网，是你的字典，知道吗？我来给你解释一下，那说我自己查不了来，你这来月圆的，不在玩笑了啊！我给你解释一下，什么叫幸福？人说，人的精神状态得到满足的时候，状态叫幸福。哦，是不是？刚才您哈哈一笑，那就是您满足的状态。哦，那就叫幸福。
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幸福，是吗？包括我，我曾经也有幸福。哦，曾经啊，现在怎么了？先说我曾经吧，对吧？曾经幸福的时候，有过女朋友。哎呦！曾经有过女朋友，原来有女朋友，长得很漂亮，管什么都，也很贤惠，我就当没听见。叫咱俩叫什么名没关系，日本有，叫什么名？很白净，我都是招惹你。白吗？咱俩芝麻有白吗？如果这么说就挺白的。我们曾经过得很幸福，很美满。现在呢？可是，我现在做好了。我挣点钱就可以去上网了。你还得弄自己。网跟网是有区别的。别说了，你先说你的女朋友怎么样了啊？嫌弃我。嫌弃？嗯，这么好的一个姑娘嫌弃我。那还有好姑娘？嫌我不够爷们儿。用文言文来说，就是嫌我娘们唧唧。哪个文言词？娘们唧唧。我不愿意听啊。是，我的尊严受到打击了。我没有脸，我就跟他吵啊。你说了说了，是不是啊？没有这么说你的。吵着吵着，我就哭了。娘们唧唧啊！我吵不过他呀，吵不过就哭啊！我一哭，更看不上我了。废话，你什么性格这是？就走掉了，早就快甩了，老板，我们就分开了，早该分。不过后来，我又找到一个，不能还不找啊？新女朋友，哦，新的，长得也很漂亮，特别的贤惠。你们累不累？我够脏的。只是有一点。怎么样？嫌弃我？我嫌弃你？啊，嫌弃怎么样？来了，来了，我都来了，就是不够爷们儿，来了唧唧呗。算了，不跟他吵，别吵一吵就哭了，没有用，哭也没有用，吵架是没有用的，解决不了问题。为了促进我们的关系，我决定带他去玩。玩去。吃饭，淡化消闲娱乐一下。对对对，啊，来了一个饭馆，可是点菜的时候我们意见有些分歧，小矛盾。他要吃大龙虾，海鲜馆大龙虾，我要吃小龙虾。他非要吃大龙虾，我非要吃小龙虾。为了显示我自己够爷们，有男子汉的气魄，是我啪一拍桌子。怎么了？想怎么了？想怎么了？小就不能满足你了吗？啊！他没帮助，很多人向我投来异样的眼光。再看这个姑娘，扬长而去，没抽你就不错。走了，算了，我没有幸福就算了。我这人挺好的，怎么就没有幸福呢？太少了。我有没有什么不良嗜好？你有不了不良嗜好。吃喝嫖赌，你哪个熊？都不爱，都不爱，都不喜欢。唯一喜欢抽个烟。上个网。抽烟怎么了？抽烟对身体有好处。哎，糊涂了。抽烟没好处。有好处啊？没有。有。谁告诉你？你有没有生活常识？什么常识？你抽过烟吗？我没有。每一个烟盒有
写什么呀？吸烟有害，但是健康。加一但是嘛，吸烟有害，健康啊，哎呦，对身体有好处嘛。啊，但是后来我听说，抽烟对身体不好，是吗？电视上说，我看电视啊，电视说抽烟呢，容易得肺癌。到最后容易猝死。对对对，哎呀，我看了那个电视以后心里难过。嗯，我一咬牙一跺脚啊，哎，脚后抽了，不看那个节目了，不看电视了，哎，记节目了。记节目跟戒烟有什么关系？这抽烟有害，健康啊。哎呀，你就是不健康的人。怎么了？啊，算了，不抽了，对不对？干点别的。寻找我自己的幸福，那自己追寻呢？上网。你这幸福不吗？你追寻点别的。上互联网。然后互信互联。你听我的，听我的，我告诉你怎么做：回家开始电脑，上网站啊，对，说清楚。对，玩游戏，好玩。植物大战僵尸，这刘慈欣老听说过吗？听说过。植物大战僵尸，玩了一年，这游戏玩一年没做呢，气死我了！哎，这智商是有问题。关键是玩这个游戏有所期待，期待什么呀？电脑屏幕上说了啊，说什么？有一大波僵尸向你靠近，玩了一年多呀，我没见过大波僵尸。你还找羽毛去了？打波僵尸了吧？你打波僵尸似的，不玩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寻找生活当中的乐趣，有什么乐趣？寻找幸福。嗯，可是没找到，不好找，反而把我气着了。气着啊？谁气？我们家附近啊，有一加油站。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当然有关系了，加油站搞促销。哦，促销，给份报纸，给个地图，多给点油。哦，就免费多加点。哎，加了更多了，给一个 GPS 卫星定位。哎，对了，哦，行啊，加油站，太高兴了，可以啊，这可能就是我的幸福，我就去了，满足，加完了油，有多少？啊，多少？来GPS。他不好意思，来一年，来一个，来一个，要干嘛？嗯，要干嘛？怎么了？别那么恨，不来个。你得，你要他干什么？啊？不是给吗？多加油才能来 GPS 呢？对，多加。我那加多少才能给 GPS 呢？对，多少油啊？计分的。哦，多少分啊？七千分。七千，给你一个 GPS。哦，那多少一分啊？一箱油回一分。七千箱。我的个天哪！不想我说了，我就这么跟你说吧。啊，秦始皇活到现在24小时开车，他要不了 GPS。压根就没发呀，骗人的。这不是蒙人吗？对呀、啊。气死我了！气死了是吧？那 GPS 就算了。哦，不要了。我来地图。没有那样你去找去吧，来地图，你看我都晃丢丢的了。你要地图干嘛？啊，你去哪儿？我指给你。我指的大了你，我指给你。我说你要地图干什么？啊，走，我也能去远地方啊，是不是？我来来地图，开车能去远地方。那什么地图？哎，不是，要什么地图？啊，你自行车你要什么地图？啊，你他妈能能，这不是欺负人吗？能能。啊！我都想抽他了，我想抽你了。你自行车你加什么油啊？自行车不得高油吗？你高汽油啊？啊！你那里灯着了，你这。不是挪了吗？没错，挪你踩油，你为什么坐不住你？这就是幸福啊！没错。算了，我不跟你玩了，别人我吃饭，我吃饭去，哎呀，吃饭去，哎，把自行车
你们楼下一哥吃饭去。我门口啊有一广东早茶。哦，广东这什么叫广东早茶？哎，什么意思？嗯，就是一饭馆儿。这用你说的，它不是饭馆啊，就广东的饭馆儿，说是早茶，其实不是，有茶餐厅啊，就是一个餐厅。哎，啊，我就去了，观察生活嘛。嗯，其实啊，就是我看他们怎么点怎么吃。看嘴去了，看嘴了。正好啊，旁边有一男的。有小黑胖坐在那儿，嗯，谁呀？就个儿不高，挺黑的，挺胖的。你应该认识，皮头是啊，没事还老告诉这个，报警动手，就是他，就他，哦，就这小子来。还点菜跟他，还有咱吃饭。服务员，哎，喊服务员，过来就女招待。怎么着？这女的都比你强，我看。我这么男人气概。怎么着？什么？你们这儿都有什么呀？这放尊老上呀。你说我看你要干嘛这是？你说呢？媳妇儿姐，我们菜有咸啊。先告诉人家。嗯，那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我爱吃爱吃。我爱吃咸的。啊，都有什么？你说。什么呀？是不是有菜单吗？经典，经典。还可以自己点吗？太好了。这个什么？我们这儿有。怎么不好意思？小黑胖子，怎么了？不是这人。小黑胖子，从兜里掏出100块钱，啪，往桌子上一拍，哐，过来。来100元早点，这能吃啊？再看女招待，先生，我们这儿不卖半份儿，200是一份儿啊。算了，算了，小黑胖子走了，自己闹，我都替他尴尬的好，真的，这不欠你好吗？他不吃，我得吃啊，您不能丢这人，是不是？啊，服务员，哎。来先生，这大姐不放盒烟就上火了吗？是吗？那什么，喝烂汤。哦，来碗汤。烂汤。这开一杯。行吧。行吧，等等。不大会儿功夫，上来一碗。碗可能没擦干净，还是湿的。哎呦。啊，不是，这怎么回事啊？碗怎么也不擦干净，是广东早茶吗？你这湿漉漉的，是吧？怎么回事啊？大姐说了，说什么？这是您的汤。夫人太少了，拿着我的汤锅里涮了一下，流着眼泪我就走。哎，这别哭了，别哭了，现在你汤不多是吧？没有哭的必要，我太难受了，不欺负人吗？这个回家了，好吧。下午我又来了，你们又去了？我主要是看一看小黑胖子在。哎，我在那赚大饼去了。你要别说，他还真在，我就来了。哎嘿，往那一坐。服务员，过来。嗯，你这儿有2尺长的龙虾吗？我都喜欢大的。有2尺长的龙虾吗？哎呦，服务员说了，哇，大爷烟不离手。没有2尺长的龙虾。嗯，我们这儿有2尺7的龙虾。我多出去问。哼。2尺长的龙虾都没有，我来一碗汤面，来汤面。你等会儿吧，2尺7没听见。他主要是吃炒饼。那你跟人点龙虾干嘛呀？挑衅吗？我吃那样，我这么听，吃完了炒饼，他
可能没吃饱，我还做能吃的，点一份别的，点什么？点了一个鱼翅炒饭，哇，多有钱，高档，那鱼翅炒饭，不大碗中的鱼翅炒饭，上来，小黑胖子呢就跟那扒拉扒拉扒拉，扒了半天生气了，为什么生气？喊服务员，服务员，把厨子给我叫上，厨子，去。不看上功夫，说了一厨子，一米九几大高个，哇，挺壮的。这是拿菜刀，这是拿炒勺，过来了。后厨干嘛呢？这怎么着？找我啊？我放他。辛苦辛苦辛苦。我见高人就行了，这个。那什么，我要一份鱼翅炒饭，我扒了半天，我都没看见鱼翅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啊，没有鱼翅。厨师说了，我的名字叫鱼翅。我炒的饭怎么了？这不骗人吗？有意见吗？没有。没有。好不错。怎么的怎么的？多难受，多尴尬，有点欺负人了。这是他的幸福吗？人不幸福。不是欺负人吗？这是厨师的幸福吗？是吗？显然也不是。哦，是女招待的幸福吗？是吗？都不是，全不幸福。看到我心里特别难受。哎呦，人的幸福到底在哪里？对，心里越来越别扭。嗯，我就上厕所了。干嘛？我准备啊，用凉水洗洗脸，哦，老用清醒一下我自己。好，打开水龙头，凉水扑到脸上，唉，清醒了好多。冲着镜子里的我，我想说几句。哦，鼓励鼓励自己。岳云鹏，你行，你没问题，你是个男子汉。这个都不同意了。你是个爷们儿。这么犯罪了。你很棒。也很帅。有没有意思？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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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种情况应该怎么办？知道没听见？接着说，你很帅，怎么样？好啊！你再说错了，都拆迁了。你很棒，你跟超人有共同点。这能有什么共同点？都有篮球裤。什么毛病？你跟超人的区别就是，啊，你没穿裤衩。真恶心。而超人的裤衩在外头。俩人谁都穿错了。你很棒。哎呀，我看好你了。我清醒了很多。自己鼓励自己。打厕所我就出来了。啊，抬头一看。有打对面的厕所，出了一个男的，走错了，我没走错呀，他对面的人走错了。再看对面的小黑胖子，哎，出来了，看见了我，他也扭头看看，撒腿就跑，他还走错了，啊，哎呀，他刚跑啊，有打对面厕所出来一个女的，嗯，追。服务员、厨师全都出去了，追他去，把小黑胖子逮着了。哎呦，一顿冷踹，哎呀，这个点气，更不要钱入了，大大大大，一顿猛踹了。哎呀，我心里过意不去，我还行，我心里再一次别扭去。对，您这同情人家，扒开了人群，拦着他别让上了。就是你，哎呀，我以为我走错了，吓自己，原来是你走错了，哎呀，臭不要脸啊！小黑胖子，嘚瑟你！抬头一看，啊，万家灯火，哎呦，还感叹一下，低头一瞧，嗯，小黑胖子，您打的半道儿的，刚才都打黑了，那都长灯了，我看着，哈哈，哎呀，心里打。舒服了很多，哎，打半天心里才痛快啊，多的充分，往前走，走着走着，我看见一个城管的
车，哎呦，我看你车满了车，撒腿就跑。不是你也跑什么呀？甭管，跑了三个街道，我看那个烤羊肉串儿，我抓起刚烤的100多个串，嚯，攥在手里，刚要吃，我说那个什么，吃完了给钱啊，吃完了给账啊，我正吃着呢，城管的车就过来了，再看这个烤串儿，叭一溜子就跑了。你烤串儿损了你啊！你们那走错厕所才好恨呢，这个干盘管用，买盘也能用。行了。吃吧，反正也没人要钱了，是咔着咔着吃，吃吧。正吃着呢，城管过来了，啊，冲我就过来了，冲你过来干嘛？烤串啊，烤串儿。烤串谁烤串儿呢？冲你呢？人家是吃串儿的，还给酱了。你见过吃串儿的手里拿100多串啊？啊，怎么吃了？你就是吃串儿的，你就是啥味儿的？成嘴都不利索，你还说我？我就是吃串的，吃串得罪多少人？就是吃串的，你就是烤串啊？是吗？都废话啊！你才明白过来呢！你就是烤串啊？都废话，罚钱啊！16000。嚯！10000，这家伙在这边赔10000。你疯了吧？你谁呀、啊？城管吗？干嘛呢？要不这样吧，我出个主意，你把这100多串都吃了，我算你是吃串的，吃不下去，城管吗？不是憋着要打你，多缺德呀！吃呗，没办法吃呗，闭着眼吃，嘎嘎嘎猛吃。哎呀，吃着吃着我就晕过去了。可能吃太多了。哎呀，再一次睁眼的时候啊，我在医院里，哎啊，浑身的绷带，往外渗血呀，还不疼？你不是吃串怎么还受伤了？挨打啊？你不都吃了吗？就差一串，啥实在是吃不下去，啥死都不多，我看这种踹了我呀！哎呀。踹死我！你怎么踹人家来了？我心里太难过了，太别扭了。哎呀，我一扭头一看，我又乐了。你乐什么呀？旁边还有一哥们儿，怎么了？浑身绷带往外渗血，哎呦，脑袋都是绷带呀！嚯，比我还惨，更惨！我得问问他，你聊个天吧。我说哥们儿啊，你也是吃串的吗？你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你说啊？这哥们儿说了，说什么？嗨，我走错厕所了。